又示範下新科技，洗牌確保隨機，普通電子虛冇任何問題。睇我點樣準確預知結果，唔好唔信，馬上發牌驗證，開閒睇好了。冇錯，9點閒贏，驚唔驚喜？第二局開莊。8點莊贏又中咗。第3局開閒。6點閒贏，連續預測準確無誤。接落莊贏。1點真係莊贏。最後開個閒。洗亂嘅牌點會知道？想知秘密請關注我。